一个刚刚出生了4天的婴儿在医院里边神秘的消失了，而经过警方的全力搜捕，最后在一个陌生女人家里的洗衣机里面发现了这个婴儿。那这个偷孩子的女人呢，竟然是大言不惭的说了：“她不是生了一对龙凤胎吗？我偷她一个怎么了？我还给她留了个儿子呢。”那我们把时间拉回到2021年4月14号的这天晚上，在湖南省株洲市的一个小区里边，一个孕妇正在家中来回的踱步，看她那个状态呢是一脸的愁容。而正当她一筹莫展的时候，突然间他们家的大门被人给踹开了，几名警察是鱼贯而入，很快就把这个女人按倒在了地上。这女人当时挺着大肚子，大声的叫着：“你们为什么抓我呀？我什么都没干，你们放手啊！我可是个孕妇啊！”可是呢，警方根本不听他这些胡言乱语然后就直接问了，说：“你有没有抱走一个小婴儿？”小婴儿？我不知道你们在说什么呀。他那个状态呢是又害怕又发抖眼神呢还是一顿的乱瞅。随即警方在他的家里边进行了搜捕可是找了半天呢，并没有发现丢失的婴儿。而随着一声微弱的啼哭，警方竟然在他们家的洗衣机的滚筒里边发现了那个刚出生4天的女婴。那这个女婴呢，幸好身上没有受到什么伤害，还是比较健康的。这看到孩子被搜了出来，这个孕妇是突然的嚎啕大哭了。她呢趴在地上是撒泼打滚了，说我这是被逼的，我偷孩子就是为了我这个家呀。这时间呢拉回到4天前，在4月10号这一天呢，湖南株洲市的新兴医院的产科门口有个男人正在焦急的等待着。那这个人呢叫做秦明，秦明的妻子郭丽正在这个产房里边生孩子呢。经过了焦急的等待，这郭丽生了一对龙凤胎这下呢全家特别的高兴。他们呢给这个男孩取名叫欢欢，女孩呢取名叫乐乐。而就在这个孩子出生的第4天，这母亲郭丽需要去做康复理疗，然后呢就让孩子的奶奶呢照看这2个孩子。可是这奶奶由于这2天呢老是熬夜嘛，就比较困所以呢他在照看孩子的时候就趴在这个床上给睡着了睡了1个小时之后，这一醒，突然间呢发现小孙子在这儿呢。可是呢那小孙女却突然不见了。这一问医生护士呢也没抱着孩子出去打针干什么的所以呢他们就赶紧报了警警方呢通过监控发现了就在几十分钟之前呢，有个女人挺着大肚子进了这间病房。那病房里边是没监控的这个医院的走廊里边有监控至于进到这病房里边这个女人做了什么，这监控是显示不出来的。那这个大肚子的孕妇进去了2分钟之后呢，又挺着大肚子出来了那手上也没抱着孩子。